大家下午好啊！今天我们煮那个鸡仔鱼啊，大家说煮那个枸杞啊，豆腐，OK，好，今天煮这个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桌子上面有什么食材哦，想大大声啊。我这边有这个大姜哦，大姜，然后我一边有姜、蒜头，这豆腐哦，豆腐，然后我放芹菜，还有辣椒。这个大家配饭吃，煮粥非常非常好哦。然后我的调味料哈、就是很简单的，有黑酱油一点点调色啦，然后有糖，有蚝油，还有这是勾芡的。勾芡玉米粉哦，加水。都可以，什么勾芡？马铃薯粉都可以哦。大家听得到讲话吗？听得到哈、哦？听得到啊、哦、？OK， 锅再跟它转一转啊，锅跟它转一转。锅热一热了，放一点油。Hello， 你们吃啊，你好。大家这样子跟它炒一炒，放油哈，跟它弄热。然后变热油了哈，我把姜先放下去。姜放下去哦，今天煮这个北姜和那个鸡仔鱼，先跟它爆香。锅很好哦，就是你热不热哈、都可以放的。它不会粘锅。你煎蛋哦，不热它也不粘的。买这个锅的时候，这个锅88块送这个锅铲，然后这个锅铲是送的哦。锅铲是什么？它就这样炒一炒跟它这样炒一炒，爆香这个姜哦，姜跟它爆香一下，跟它爆香，跟它爆香爆香，哇，姜已经闻到那个姜的味道了，非常香哦，非常非常的香。这个姜要跟它切碎哦，跟它讲 ，N 丹你好，跟它切碎切碎，咸咸的啦。Okay.然后把蒜头也放下去啊！蒜头跟它放下去，跟它爆香。这豆腐你们可以跟它压扁一下哦。豆腐要跟它好压扁。味道会比较出来。可以，这个可以用 induction stove 哦 ，OK。都可以。可以啦，可以哦，我们可以 induction ceramic stove 都可以的，我们的这个锅你们放心都可以。王金兰你好，下午好。大家爆香，慢慢。这鱼也放下去，可以跟它放下去，这个豆浆跟它放下去，跟它炒一下。巴萨很好，他帮我们处理了哦，那个头啊、皮啊，跟它去掉了，处理到美美了。他卖的时候就是没有皮啊，卖的时候这样一包一包的，一包一包的，它弄好了。这样子，小阿你好，小丽空你好啊，小丽空，皮是不可以吃的。是。Susanna Su， Hello， Thank you， 美英你好，灿下午好啊。它皮不会吃的没？这个鱼？没有，不可以，它要剥掉的。要剥掉的哈，这个鱼。像这小小事哈、你炒两遍煸一下，这很快熟的。这个是石头锅，石头锅，韩国的石头锅了，韩国石头锅。好，韩国 ，Alan Day 你好。现在要去腥味，跟它放一点花雕酒哦。跟它去腥味，放一点花椒，一汤匙花椒酒放进去，跟它去腥味，去掉鱼腥味。你看这样很好吃的，大家动手煮一下。一定要给这个油哦，给它煸一下外层。我朋友讲这个鱼看起来很新鲜哦。对，很美。很新鲜，你自己去买的。都是鱼，不新鲜我不会买的啦，都是新鲜我才会买哦。新鲜才买哦，不新鲜不要买。各位你好，再来一个。蚝油跟它放下去。蚝油。今天煮那个鸡仔鱼哦，得加喝，好多人喜欢的。放糖，放蚝油哦。放酱油调色。黑酱油放下去跟它调色。这个锅30cm 要下单的大姐下面拎放一下哦。号码我可以放下，号码不见掉了，这种号码在哪里？OK， 放一下号码，放号码给他们下单哦，放那个link给他们下单。这个鱼是剥皮的，巴萨也帮我们剥那个皮哦。加一点水就好哦。加一点水下去。下午好，谢谢Susan Lim，看到了雷爱你好。OK， 下面有一个那个 link 哦，你们可以跟他下单哦，要下单赶快下单哦，早早下单哦。越早下单越早送去。但等它焖一下，很快就熟了。焖一下，OK， 这样子跟它盖一下。
然后焖大概要焖多久这样子？焖那个三四分钟它就熟了，因为扁像那鱼扁扁的嘛。啊，哦，很快就熟了。你不要煮太久，太久不好吃。林哥你好，卡利川。多少钱？新加坡新币88块哦，新币88块。这个锅新币88块。哦，你们会汇款跟那 transfer 它就免邮哦，超过60块就免邮哦。这些锅啊，有没有啊？很多东西，只要超过60块就免邮哈。我们有这些锅啊，剪刀啊这些东西，改天示范给你们看。这个锅30cm，对，30cm。啊，辣椒丝啊，没有那个种子的，跟它放下去。辣椒丝，跟它放下去，再跟它这样炒一炒，哇，很香哈、哦！啊，辣椒丝放下去就漂亮了啦，漂亮了。大家可以拿来跟它煮粥，里面也可以这样吃啊，咸咸的配粥。哦，一点点的那个勾芡哦，一点点就好哦。玉米粉加水，跟它勾芡，给它粘稠哦，一点点就好，不要粘在鱼的外层。鱼的外层。汪彩虹，你好。哦，宝哥。芹菜，芹菜跟它放下去，哇，你看红色、青色，没吃过这个鱼，是大只还是小只的？小只的。小只的，这个鱼，这个潮州人喜欢吃哦，他们煮都喜欢。翁金雄你好，大家下午好，大家下午好啊。这个叫迪仔鱼哦，得加很哦。有些人讲像讲讲 jacket fish 啊，那我看到他们写。李梅英你好，现在把这叫 jacket fish 哦。应该是啦，我刚才听有一个大姐讲叫 jacket fish， 这个炒法你们可以拿来煮那个魔鬼鱼也是哈、哦，那个 sting 刷喝啊，刷喝 stingray 你们也可以这样子炒，它咸咸香香的，很好吃的，也有那个芹菜，要放芹菜才好吃哦。嗯、这锅多重啊？这个锅少过一公斤这样啊？没有 cover 的话，不到一公斤。啊，没有放锅盖，应该是一公斤啊，它很轻的。你看我妈妈这样，一个手可以拿的。对，我的手受伤都可以拿的。嗯，哦，以前妈妈在一直煮，哦，已经光你妈妈一直煮哈、啊，那我吃这个，潮州人喜欢吃的，很喜欢吃这个鱼的。哇，你看煮好了的。配饭哇，一级棒。一级棒，顶呱呱！大家点赞，点赞，点赞，爱心多多。你看这个很漂亮，漂亮，这个鱼，我看煮出来红色、青色、白色和黑色这样，非常多哦。嗯，你看，你们。OK， 来来，你那个鱼拿起来，跟大家说拜拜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开心分享哦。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嗯，很开心跟大家分享这道菜。OK， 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了，谢谢大家。拜拜。炉没有卖，那个炉没有卖，锅才有卖。OK。OK， 拜拜，大家再见。啊 ，kiss kiss 多多，爱心多多，拜拜 ，Thank you， 拜拜，大家。